哎呦，28分了，29分，我们一起切一个蛋糕，好不好？哦，我觉得这个时间点很适合，很适合唱一首歌。This is me。嗯，没有哎。听听这个可以吗？哎呀，快到29分了，我要点个蜡烛，不对不对，点个蜡烛，点个蛋糕。点个蜡烛啊！怎么到处都是奶油？也希望你们永远能够，就是我能够给到你们力量，然后总之希望你们能够先过好自己的生活，然后再来支持我，因为你们一定要知道你们的力量很强大，你们已经强大到可以把一个这么普通的男孩子就变得好像大家看起来，哎，好像他好像很发光的样子，但其实我身上的光都是你们给的。然后当然也希望你们能够就跟我一样吧，找到自己喜欢的事情，然后不断的努力，哎，怎么回事，不断的努力，然后开心吧，我觉得这个是最重要的，然后应该是许愿咯。我等下吹蜡烛的时候你要跟我一起吹哦。好啦，我们一起吹蜡烛哦，伴奏再放一下啊，不好意思。好，跟我一起吹蜡烛，许三个愿望。诶，一般许愿望是不是前两个是可以说的？是不是前两个可以说的？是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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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蜡烛应该是都可以说的吧？是的，是吧？第一个就希望，喜欢听我唱歌的人永远可以从我这里汲取到无限的力量，去让他们生活的越来越好，然后越来越开心。然后第二个是希望家里人，所有家里人能够身体健康，然后没有烦恼，开开心心的过日子。第三个就属于我自己的愿望了。开始蜡烛喽，跟我一起哦，3、2、1，生日快乐！好像个神经病哦。好丑啊，这个谁，哇，谁给的这个还有像个人吗？这个在干嘛？这个设计是什么意思？哇塞，在干嘛？有事吗？哇塞，这什么东西啊？哦，啊啊，好酷耳朵啊，就这样了，生日快乐。那我吃一口就当你们吃咯，生日快乐啊，啊不对，说了像个节日，祝我生日快乐。
好了，这次不骗你们，唱完这首我就准备下播咯，然后我们每年929再见咯。呸，干嘛立 flag。因为我是一个很不喜欢过生日的人，所以我觉得如果可能我没有做这个行业的话，生日这一天对我来说还是很普通的一天。但是因为好像我生日这天对你们来说好像意义很深刻，就感觉每个人都很开心。我有看到你们做的那些视频啊，写的那些信啊，说的那些话，我会觉得虽然我不太喜欢过生日，但是如果这一天也可以让很多人变得开心轻松很多，那又何乐而不为呢？所以我绝对不会愿意去办生日会。如果还有那个，如果可以的话，我希望能够每年929都跟大家直播吧。我觉得这是我最初认识大家的一个方式，然后也是我一直特别喜欢做的事情啊，就是唱歌，所以我也很开心，你们也很开心，我觉得这才是最好的结果。Yeah！ 然后也希望你们不要自己困住自己在一些不开心的事情上或情绪上，因为我的确有收到很多很多的这样的私信或者信件，说他们一直困在某个阶段，然后说出不去怎么办。但是我觉得你们不要太小瞧自己了，很多东西都是很简单就会过去的。如果你身上有什么跟别人不一样的，就像这首歌写的一样吧，就是那个就是我，我也许跟别人不一样，但是我就是闪闪发亮的花火。好了 ，This is me。